中国突然祭出重拳，对加拿大农产品和食品开征灭顶式关税。从2025年3月20日起，加拿大菜籽油、油渣饼、豌豆将面临100%的恐怖关税，水产品和猪肉也逃不过25%的加征命运。这不是普通的贸易摩擦，这是对中国经济命脉的致命一击。26亿美元的加拿大进口商品瞬间变成烫手山芋，而背后是加拿大去年10月对中国电动车和钢铁铝产品加征关税的报复余波。这场由特朗普挑起的贸易战，如今硬生生把中国拖进了泥潭，血雨腥风的日子怕是才刚开始。还记得那段视频吗？中国领导人在国际场合罕见地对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发飙，我们交谈的一切都泄露给了报纸去了，不合适呀。而且我们也不是这样进行的。如果有诚心，咱们就应互相尊重的态度来进行很好的沟通，否则这个结果就不好说了。这话说得咬牙切齿，满腔怒火直指渥太华。如今这怒火化作了关税铁拳，狠狠砸向加拿大的农产品。中国商务部更是直言不讳，加拿大无视世贸组织规则，搞贸易保护主义，严重侵害中国合法权益，破坏中加关系。这哪里是警告，分明是宣战啊！有意思的是，加拿大这边似乎也没料到事情会闹这么大。特鲁多去年8月曾信心满满地说，我们加征关税是为了对抗中国的产能过剩。如今中央政府的强硬反击摆在眼前，而特鲁多即将卸任，这关税风波像是给加拿大新政府出了个难题。新总理还没上台就得接手这烫手的局面，这剧情真是让人捏一把汗。别小看这100%和25%的关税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根据中国海关总署的数据，2024年加拿大对中国出口商品总值高达470亿美元，其中农产品占据大头，而菜籽油、油渣饼和豌豆正是加拿大的拳头产品。加拿大油菜籽协会的数据更触目惊心，2023年中国进口油菜籽549.1万吨，价值37.2亿美元，其中从加拿大进口505万吨，占比超过90%。这次关税一出，这些商品价格直接翻倍，等于把中国市场的大门狠狠摔上。再看看具体影响。根据中国农业部的统计，菜籽油是中国食用油市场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而加拿大菜籽油一直以低价和高品质占据中国市场。如今100%关税一加，进口成本瞬间暴涨，国内消费者要么被迫接受涨价，要么眼睁睁看着货架空空如也。更惨的是，那些依赖进口原料的中小企业，成本激增之下，破产潮恐怕就在眼前。猪肉的情况也好不到哪儿去。中国是全球最大的猪肉消费国，2023年消费量超过5500万吨。虽然近年来国内猪肉产量有所恢复，但进口猪肉依然是补充市场缺口的重要来源。加拿大猪肉以其优质和低价深受中国消费者喜爱。如今25%关税砸下来，等于直接把这块肥肉从中国饭桌上抢走。业内人士哭诉，本来利润就薄得像纸，现在关税一加，等于让我们直接关门大吉。这波关税冲击的不只是商品价格，更是无数中国人的生计。菜籽油产业链牵涉甚广，从进口商到加工厂，再到下游的食品企业，涉及就业人口保守估计超过500万。根据中国国家统计局的数据，2023年农产品加工行业的从业者中，有近1/3与进口原料相关。这次关税一出，至少30%的相关企业可能面临倒闭风险，直接威胁150万人的饭碗。更别提那些依赖加拿大豌豆和油渣饼的养殖户了。中国畜牧业协会的数据显示
2024年全国生猪养殖规模超过4亿头，其中不少中小养殖户靠进口饲料维持成本优势。如今油渣饼价格翻倍，饲料成本上涨20%至30%是板上钉钉的事。养殖户要么大幅提价，要么亏本甩卖牲畜，可无论是哪条路，结局都是血本无归。业内人士悲叹，这不是贸易战，这是要把我们往死里逼啊！水产业同样哀鸿遍野。加拿大对中国出口的龙虾、冻蟹等水产品，每年交易额高达10亿美元，占中国高端海鲜市场的15%，25%关税一加，这些商品价格直接上涨1/3，普通消费者哪里还吃得起？据估算，这次关税将导致至少20万水产从业者面临失业风险。更讽刺的是，中国早就嗅到了危机，却还是没能躲过这一劫。去年9月，中国对加拿大油菜籽启动反倾销调查，试图给加拿大一点颜色看看。可谁能想到，加拿大硬是顶着压力，把电动车关税加到了100%，钢铁铝关税加到25%，完全不给中国留退路。如今中国反击，可这100%的关税真能救命吗？专家直言，这不过是饮鸩止渴，短期内能吓唬一下加拿大，但长期看，中国自己的损失更大。看看数据就明白了。根据国际贸易中心的统计，2023年中国从加拿大进口的菜籽油占全球进口份额的40%，而替代来源如澳大利亚和乌克兰根本无法填补这么大的缺口。澳大利亚2024年油菜籽产量预计仅为550万吨，其中对华出口不到50万吨，连加拿大的零头都不到。乌克兰倒是产量不低，可战乱之下物流成本高得离谱，运到中国价格早就翻倍了。分析人士苦笑，这叫什么反击？简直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我们再来算一笔账，以一个年销售额5000万元的菜籽油加工厂为例，假设毛利率15%，一年赚750万元利润。过去加拿大菜籽油每吨价格约8000元，如今100%关税一加，直接涨到1.6万元。原料成本翻倍，加工厂一年得多掏4000万元，利润瞬间变负3250万元。这是什么概念？等于一年白干不说，还得倒贴一半家底。中国中小企业联合会的数据显示，类似这样的企业，全国有超过10万家，40%都在死亡线上挣扎。这次关税一出，至少一半得直接倒下，波及就业人口高达300万。猪肉经销商也好不到哪去。以一个年销售额2000万元的小型贸易商为例，毛利率10%，一年赚200万元。加拿大猪肉每吨价格原本约2万元，加25%关税后涨到2.5万元，成本增加500万元，利润直接被吞噬不说，还得亏300万元。行业内部人士哭诉，这不是贸易战，这是屠杀啊！这场关税大战表面上是中国的报复，实则是对自身经济的又一次重创。商务部还在嘴硬，我们敦促加拿大立即纠正错误。可现实呢？加拿大未必会低头，反而可能在特朗普的压力下变本加厉。中国呢？一边是原料短缺，一边是企业倒闭，日子只会越来越难熬。更扎心的是，这可能只是个开始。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放话要打造北美堡垒，加拿大外长乔利也表态愿意配合。如果加拿大真跟美国联手，对中国加征更多关税，中国还能撑多久？2024年，中国 GDP 增长率预计仅为 4.8%， 创30年新低。这次关税冲击再加上去，经济寒冬怕是要提前降临了。中国这些年靠出口崛起，如今却被关税逼得走投无路。5000万从业者的生计，10万家企业的存亡，
全都悬在这场看不到尽头的贸易战中。中国领导人怒斥特鲁多不合适，可这结果又何尝不是一场更大的不合适呢？